们从市场买回来的鲑鱼头要怎么处理呢？首先呢、啊，我们先准备好一把好的可以剪骨头的刀子，然后还有剁刀。那再来呢？我们买回来的鲑鱼头啊，你把它清洗干净之后啊，它里面会有这种鳃，这种鳃啊，你要把它处理掉，不然你去煮的话，它腥味会很重。我不建议大家用这种刀这样子弄，很危险哦。你如果有这种剪刀啊，像这把剪刀就很好用。来看过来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抓起来，然后用剪的。这个是它腥味的来源哦，我们不要，就把它剪掉，这些鳃啊都把它这样子剪掉。这个都不要，能够剪的你就尽量用这种刀剪去剪啊，不然因为它这个不规则状，你用刀子很危险，有时候滑就切到自己不好。处理这个鲑鱼头啊，要小心了一点啊，就是它的牙齿啊，那鲑鱼头的牙齿，你不要看它好像没什么牙齿，它的牙齿是倒钩啊，非常的利哦，你小心手不要碰进去啊，不然就会多了一道伤口啊。通常从市场买回来的鲑鱼头啊，我都会先做处理，然后如果你吃不了那么多，你就把它冷冻起来，我会把它切好然后冷冻起来。剪完以后啊，我们去把它冲洗一下。那记得啊，我们如果要开始切鲑鱼头的时候啊，你要准备抹布啊，把它垫在下面，它才不会滑动。那这个部分啊，你看鳃的部分我都把它剪完了哦，两边的鳃的部分都把它剪完了，把它清洗干净了。另外一颗也是一样，把它剪完了，清洗干净。那接下来啊，我们就还是拿剪刀，因为鲑鱼头它很会滑，如果可以剪的地方你就用剪的，那不能剪的地方我们再拿剁刀。好，这是它鱼下巴的部分哦，其实鱼下巴的部分我会把它剁这样子， 不需要剁太小块，难切，所以在切的时候务必要小心哦。因为鲑鱼头啊会滑，你一定要千万要小心。好，像这样我就把它对切。其实像这样，你用酒啊、盐啊，把它稍微腌一下进去烤，那就是很好吃的鲑鱼头哦。烤鲑鱼头啊，然后之后出来的时候再把它弄一点柠檬汁，都很好吃哦。那我们把它切块，可以做砂锅鱼头，做砂锅鱼头很好吃哦。只是你要事先要先处理好，这样。我不喜欢把它切得太小块，因为太小块会碎碎的。好，我们就把它这样子处理。那当然，如果你要进去烤的，你就把它对半剖就好了。还有这一颗鱼头也是一样的处理方式哦，能够剪的地方我们就用剪的，如果不能剪的地方我们才用剁刀去剁它。你看这鱼下巴的部分，这个直接去烤比较好吃，我觉得。我们这个就可以把它留着。然后你可以去腌一下它，用酒跟米酒腌一下它，然后再撒一点盐进去烤。
那这个鲑鱼头也可以进去烤，不过我会建议把它剖半哦，剖半再进去烤，它比较容易熟。可是剖半就是不好剖，你要小心，因为鱼头非常的滑。好，你这样就可以进去烤喽。这个 ，OK， 这就是处理鲑鱼头的部分哦。还有啊，我们选鲑鱼头啊，这个眼睛的部分啊，一定要看哦，它是很清澈的，那表示这个鲑鱼很新鲜。那如果说我们一次吃不了这么多，你可以把它分装起来放冷冻，那要吃的时候随时拿出来。OK。